空调都开了一个夏天了，再不清洗，小心它变成这样。今天一家冷暖就用一条视频教会你到底怎么清洗空调。但一切开始前，记得先关闭空调电源，避免触电风险，然后拆卸空调外机，清洁灰尘和污垢。拆卸的过程要小心，以免损坏空调。然后开始刷洗空调，这里要注意，清洁剂必须得是专业的，不然可能会腐蚀空调零部件。最后喷洒消毒剂，让空调自然风干，或使用干净的抹布擦干空调。如果空调在清洁后无法正常工作，有可能是拆卸的部件没能正确安装回位，也有可能是排水管有残留物堵塞。这个时候可以电话一家冷暖，师傅当天上门帮你解决。